枫桥夜泊是唐代的诗人张继非常有名的一首作品。张继在历史上的记载并不多，什么时候出生的，什么时候过世的也都不太清楚，大概呢是在唐肃宗的时候。文字的记载只说他博览有事，好谈论，做过盐铁判官，也掌管过财务。他所流传下来的作品更少，只有《新唐书艺文志》一卷而已。但是仅仅这首《枫桥夜泊》已经让他留名千古，而诗里面提到的寒山寺也因为这首诗成了1000多年来远近知名的一个圣地。我们上次提到李白也是在安史之乱的时候因为被株连而流放，后来很幸运的流放的途中得到了大赦命令，所以才创造了《下江陵》这样一首喜悦轻快的作品。张继呢也是在安史之乱期间，当时的唐玄宗仓皇的逃到四川，张继跟其他的文士们呢就逃到了江苏浙江这一带去避乱。这首《枫桥夜泊》也就是完成于天宝15年的时候，当时张继寄居在苏州一带。寒山寺是苏州城外的一个小小的寺庙，它的历史有1400多年了。最初的时候是建于南朝的梁代，后来遇过几次火灾，最后一次的重建是清光绪年间。这个小庙因为唐代时候两位非常有名的僧人寒山跟拾得在这里住过，因而得了寒山寺的名字。当我们读着月落乌啼霜满天，江枫渔火对愁眠，姑苏城外寒山寺，夜半钟声到客船，这个时候我们会觉得这首诗是描述夜间的景象。可是事实上有非常多的文人对这首诗做过解析，有着不太一样的说法。他们说月落指的是天要破晓的时分，乌啼呢就是鸟都开始叫了，那也是告诉我们天就要亮了。霜满天不是真的下了霜，而是天色是浅浅的白，这三者都在描述天就要亮了。而江枫渔火对愁眠呢，江枫指的并不是江边的枫树，而是旁边的江桥和枫桥。这两座桥边的江里面有着渔船，渔船上点着灯火，这个灯火映照的是谁呢？是因为心里有着愁而没有办法入睡的人。姑苏城外的那座古老的寒山寺，这个时候钟声开始响了起来，这声响一直传到了我坐的船上。那么既然说月落乌啼霜满天指的是天将破晓的时候，为什么又会有半夜的钟声呢？曾有在姑苏做过官的人写过，每天晚上三鼓进四鼓出的时候，这个寺庙啊就会开始敲起钟了。所以夜半钟声到客船可以解释为半夜都睡不着的旅人他听到这个钟声，也可以说旅人从半夜开始听到了这个钟声，可是却始终睡不着，一直到天都快亮了。无论如何，《枫桥夜泊》这首诗让寒山寺成了一个远近闻名的地方。今天我们介绍的一首诗是唐代张继的《枫桥夜泊》。月落乌啼霜满天，江枫渔火对愁眠，姑苏城外寒山寺，夜半钟声到客船。